在日据时代之后，一些木工机械厂在丰原聚集。那父亲也觉得这个产业发展得很好，就投入了这个木工机械的制造。刚开始的时候是进入人家的木工机械厂当学徒，3年4个月之后才出来成立这家公司，也就是1972年的时候成立的。刚开始公司是以制造一些小型的木工机械为主，但是父亲到1978年之后，发觉了那些小型的机械的时候竞争蛮大的。1978年就开始研发的四面报幕机。1979年，盛元决定全心专注四面报幕机的研发及生产，希望将品质与服务精益求精，同时往海外布局。1993年之后，公司又成立了另外一个品牌，叫 LeaderMac， 专门打欧美市场，是非常的一个挑战的你第一个必须要达到 CE 证书，公司的格局也必须要 follow ISO 9001的品质系统。现在目前为止，公司有发展到62个国家，现在主要是以欧美为主。随世界潮流改变，市场拥有全新的工业模式。为了在变迁的洪流中向前，他们借力政府方案的力量，将产品智慧化升级。首先，感谢经济部中小企业处对于我们帮忙，公司也积极的投入智慧化机械的行列，尤其是透过设备的联网，做资料的管理，制造商能够做远端监控服务，联网的东西，为客户呢提供产品维护上的建议，并在设备中加入感测器，收集每天的资料。在经济部的推广之下，我们公司也做了一些木工机产业的整条连线，做一个标杆，让大家看到说木工机产业未来发展趋势。不忘父亲用心经营的意志，总经理张聪杰用开源节流的策略，有效管理内部，更减少了生产库存。我们公司在开源的部分呢，毅然决然的决议投资中小企业处所举办的投资排行方案，然后投资的很多加工机，例如立式加工机以及无边铣床的加工机，然后提升了公司的自制率。节流的部分呢，公司也是把一些预算投入在公司的金石管理系统。经过 TBS 的管理，最主要是公司的库存量每一季可以减少25台的库存，以减少我们5000万的浪费。同时，借由数位化系统，掌握了生产效能，带来效率的提升。生产可视化的管理与看板系统的整合同步信息，如此一来，可以提升生产效率，降低生产成本，更能提升加工零件的自制率，而不必担心供应链会断裂。为了使经济部能跟上世界的脚步，导入了全新版本的 ePlan Electric P8，实现了快速原理设计、多种报表自动生成。一旦电力图被建立，那 ePlan 就能根据设计图的设计，自动化生成各式各样的报表，而这些报表呢，可以直接用于生产、装配、发货及维修。ePlan 还提供了专门的界面，用来和其他的 CAE 软体进行专人的资料交换，确保专案中的资料与整个产品开发中的流程保持一致，也大幅提升工作效率。为了提升未来的竞争力，你必须要加入一些元素去达成工业4.0。
2022年，盛源发表全球最大四面报幕备料机，吸引21国30名国外代理商前来，进一步显现转型的成功。延续传产的坚韧精神，在政府方案扶持下，积极创新转型，期盼让企业长盛，让光荣圆圆。我们也投资了近3000平的太阳能光电发电系统，更选用有绿电标章的电器零组件，共同守护地球。公司未来的发展呢，仍是以2大主轴为发展策略：智慧化的升级转型，以及净零碳排的绿能策略，以生产管理的数位化、制造业的服务化，以及供应链数位化的管理作为目标，结合科技未来，带动未来传统产业的发展。